南昌的味道太爆了。你们知道这酒多少钱吗？太香了！大嘴，我们今天到南昌了，这是我第一次来南昌。南昌绝对是重口味爱好者的天堂，汤就是给你解辣用的，这边随便一家店治愈你的食欲不振。咱先来一个南昌的酒啊，李杜高粱。李杜高粱，就这个红盖的这个，看着平平无奇是吧？你以为就几十块钱，300-400块这一瓶是吧？这个就行了，拿一瓶拿一瓶。包括它1000多的也是没有包装的。对，这个酒太牛了，我就喜欢这种感觉，深街小巷，哇，这种地方的东西绝对好吃。这南昌就是这种特色哦，哇，太牛了！各位可以跟随大嘴的步伐啊，来这些地方知道，就这种小店。门槛子太烂了，哇！你们这小店有点年代了啊。这个是咱小包间给咱搞一个，老太太休息了，连这椅子都是这么有感觉的。今儿这个饭绝对硬，这酒也够硬，我去，平平无奇是吧？标签还是烂的，白买。这是它里边比较便宜的一款，150，就这个，这就自己拿对吧？还是？哦，你打，哇，这么快。好了，这上菜神速，2分钟，啪啪啪，4个菜上齐。这杯子没洗吧？我记得。换一个，把酒钱一开，我要试一下啊！这一个光瓶卖150的意义是啥？静一下各位。妈，太香了！这酒一口下去，口齿生津，你试试。牛不牛？哇，它的嘴里一下就感觉挥发了那种。对，迸发了。散开。这就是我目前喝到的地方酒里边，我第一口下去我最喜欢的。咱今儿可是3个菜，咱们家招牌提嘛，抖一抖还冻的还没弹的。这是个筒骨下酒小菜。炒饭听说他们家招牌，你看这个皮，这样的，十斤大手，脱骨，我去，来，先来一块，先弄一口，果然是招牌。吃的时候注意啊，毛片宁静，自己处理。来一口，先把这上边这段没毛的一吃。味道是这么的，皮。不是那种软烂 Q 弹的这种，跟咱们陕西带瓣肘子口感是不一样的，有嚼头这皮。这汁子一散，这一块瘦肉，来啊！还没有炖到那种筷子一夹就碎的那种，这种口感吃着有嚼头。你看，很明显这个饭，你看这个是粒粒分明，油进到这饭里了已经。我猜这饭吃就是回了个锅，之前炒好放的回了个锅，很香的。全是肉。这是个，哎呦，这个是真够辣！这炖了汤的这个筒骨啊，几乎没啥味儿。就像吃肉一点地方，这骨头是真烂，关键是就是汁儿脆脆的，很好吃。来回吃。像在喝水呢你。是吧？这好酒就是这感觉。最后一个菜，再打包回去喝酒算了，晚上尝一口。行。可以，好的下酒菜，老板介绍。好了啊。这顿饭一共花了80几块钱，价格倒是挺实惠啊。今儿喝这瓶酒能吃2顿这个饭，口味没毛病，是 OK 的。这环境卫生，哎呀，一言难尽，是我目前吃到的环境卫生应该说最差的地方。杯子没洗，碗是脏的，老板直接给你来一个，全都是这样。蹄膀有毛倒不说，他们真是正儿八经、地地道道的苍蝇馆子，真是苍蝇馆子。